观众朋友，今嘛全世界上关心的就是明天就要在新加坡登场的川金会。很多人说啊，这个我们要欢踢欢斗，反反复复，一下要谈，一下不谈，一下又要谈。可是呢，就算是这样，看起来明天这一场川金会将会改变非常非常多的事情。有些人认为说呢，在明天川金会之后，韩战很可能会正式的结束。也有人认为说，在明天川金会之后，美国跟朝鲜跟北韩很可能会建交。更有人认为说，在明天川金会之后，整个东北亚的局势，包括美国、中国、日本、南韩跟北韩，整个要重新洗牌。和平是不是真的有可能在一夕之间突然的到来？在这种所谓的之前美国把北韩骂到臭头，说人家是邪恶轴心的情形下，有没有可能一个晚上过后，北韩跟美国握手言欢，整个局势彻底改变？所谓的外行看热闹啊，大家今天跟着有话好说，请三位专家学者来一起看门道。明天过后，包括东北亚局势，包括全球的局势，将会有什么样的改变？来介绍三位特别来宾。首先，欢迎是韩国的专家，知韩文化协会的执行长，同时也是政大韩文系的讲师朱立熙，朱哥，朱先生。各位观众大家好。再来欢迎是政大国关中心的研究员严正生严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政大国际事务学院的副院长黄奎博黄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先来看看明天要川金会，可是呢，今天不管是川普或是金正恩在新加坡都跟新加坡的领导人正式会面，大家说明天到底要谈什么？先来看看。作为这次高峰会东道主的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先后会见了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以及美国总统川普。由于十四号是川普72岁生日，李显龙还在午餐会时给了川普一个生日惊喜。韩国联合通讯社指出，近几个月频频会面的美国北韩双方外交官员11号又在新加坡见面，主要任务是草拟高峰会的协议草案。美国国务卿庞佩奥日前在华府接受专访时强调，美方准备好提出北韩可以接受的条件，希望北韩也能有具体回应。He is prepared to provide North Korea with the security assurances, the warmed political relationships that they want and are demanding in exchange for actions by North Korea, the denuclearization of the peninsula. The exact timing, the exact modalities of that occurring are yet to be agreed to.But the president is willing to do something big, something bold. 新加坡国防战略研究所的专家则指出，美国和北韩对这次高峰会的算盘就是各取所需，但能不能做到各尽所能的前提还有待观察。The Kim regime is looking for sanctions relief. It's looking for regime survival. It's looking to expand its options beyond simply relying on Chinese trade. It's looking to reallystabilize its the Kim regime, stabilize its rule, and you know, offering that olive branch to the United States is kind of a way to do that. 另外，韩国的中央日报也有报道说，北韩准备邀请川普在这次高峰会之后，于7月间访问平壤，进行2度的川金会。这项邀请已经在6月初，劳动党副委员长金英哲访问华府时向川普当面表达。中央日报指出，美国北韩双方的外交官员近来多次会晤之后已经达成共识，也就是7月由川普访问平壤，9月由金正恩访问华府，最终制定出朝鲜半岛非核化的路线图。记者综合报道。不过朱哥先不谈远的啦，金正恩他爸爸之前跟其他国家在谈谈打打打打谈谈，我们就不谈，光谈说在4、5月的时候南北韩和谈，和谈之后呢，本来说川普要跟金正恩会面，然后呢，川普把消息放出去之后呢，金正恩那边呢又说：“我不满，说你美韩在那边联合军演。”然后川普就很不高兴，说：“啊，我那个川金会取消了。”突然间，南韩又介入，然后呢又说在明天又要谈，所以明天不会谈假的了哈，不会有意外了哈。希望不会啊。不过这两个狂人啊，我形容他们是非典型的国家元首啊。SARS 的时候不是叫非典型肺炎嘛？那是非典型的国家元首，这两个人真的是不可预测。所以一个金正恩这个34岁的小孩子，那一个72岁，到他38岁的
啊，爸爸辈的那种美国总统。那突然之间啊，从我觉得金正恩的转变是最有趣。他到去年十一月还发射火星十五号的洲际弹道飞弹，三个月之后派他妹妹到平昌冬季奥运，就从一个世界大流氓，哎，变成一个和平的使者。啊，整个多米尔形势就因为他而改变了。好，然后四月二十七号的那个南北韩板门店高峰会，然后之后之前三月底他去了北京见了习近平，五月七号又去了大连又见了习近平，然后啊反反复复这样子，所以坦白讲，真的我真的没办法预测说明天到底会怎么样啊。是，但是我们当然不先假设明天是按照剧本演出，川普跟金正恩如期然后如预料的会面。然后呢，也谈了他们两个该谈的。请问，明天这场川金会是否将会改变整个东北亚？一定改变。我觉得他们正在创造历史，新的历史。那个两边哈是敌人，已经到现在已经73年。如果从1945年，朝鲜半岛解放之后到现在，那韩战之后到现在是68年。啊，这两个国家基本上是敌对的国家。是。那好不容易经过68年。打过战争，然后这样的敌对的国家有这么一次和解的机会，我觉得双方事前的那个协商谈判啊，应该已经达成了相当的共识，甚至是协议的已经达成一些协议了，那么之后才会把这个高峰会在新加坡举行。是，基本上我认为说是从来没有看过一个高峰会是两国的高峰会是失败收场，就是两边不一言不合，然后互相拍桌子对骂，然后就不欢而散，从来没有这样子的高峰会。那高峰会既然是要谈，那中间之前的协商过程啊，把一些该解决的问题解决了，那才把两国元首叫出来。那个高峰会基本上就演戏嘛，就演给大家看，那一定是握手言欢啊。然后我觉得很有趣的事情就是说，我不排除啊，可能就是宣布建交。哦，宣布建交，美国跟北韩建交。对，那么这样一建交之后，就可以解决掉很多两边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是和平共存啊，互相尊重，有邦交的国家，这样情况下再来要求你。等一下，朱哥，你讲这个太刺激，所以是你认为有可能明天川金会就宣布美国北韩建交？我从几个迹象看得出来哈，这个外电的照片，那个不是他的金英哲去白宫递的那个金正恩的那个亲笔信嘛？那个，这个川普是笑眯眯的，眉开眼笑。之后呢，就把他送出白宫的大门。送出大门之后，又陪着他走了朝宫白宫的草皮，然后一直把他送上车。送上车之后，你看川普摆的比的这个手势，赞，把客人送到车子。我想历任总统，甚至对英国女王都没有这样子的姿态，他可以把他送到车门。所以我觉得这个迹象就显示说，他会那么收到那个信，他会那么高兴啊。第一个迹象，第二个迹象就是亲自把客人说，哎，这个人了不起，顶多是美国的副国务卿嘛，是对不对？他的层级，那你就等于是国宾级，这亲自送到门口，他再比个这样站的手势，我觉得两边应该是已经对协商的内容啊，协商达成哪些协议已经有了共识。顺着您的预料，假设明天真的宣布美朝建交，或者是说朝着建交这个方向前进，对，就是至少先踏出第一步，是否意味着美国在东北亚的军事部署就没有正当性、没有必要性了？不，我觉得哈，在协商过程当中，我相信北韩并不会要求驻韩美军撤退。为什么？驻韩美军他的角色、他的用意，并不是针对你北韩，而是防止日本跟中国为了在亚洲争取霸权而引起冲突，所以驻日美军、驻南韩的美军、驻 Okinawa 的美军，他们的角色是要扮演这样的角色，所以并不是针对一个小北韩，所以北韩也知道说，美军继续驻留在南韩的话，对他们以后也会有帮助，就是说，万一回到1894年清日甲午战争啊，以这个朝鲜半岛当战场，这样情况再发生的话。OK， 有美军在那边，日中发生冲突的时候，有美军在那边，北韩同样可以得到保护。我们待会儿是再谈一下军事的战略，可是我先请教朱哥了哈。按照所有台面上的说法，美国的要求是北韩必须无条件
全面的、不可逆的毁弃掉他现在的核武设施。金正恩如何可能把他唯一而且是最强大的筹码自毁长城？啊，你脑痛？我觉得他们在谈判的时候应该已经有这样的共识，就列出时间表，就是契合永久契合的时间表。那一步一步，这个一契合不是一年两年可以做得到，那必须要 IAEA 国际原子能总署去检查，是，那么去查封他的那个设备，甚至把他的那个设备器材把它拆除带走，甚至永远契合。另外一个用意就是说，把所有的核武发展的人员啊的科学家全部列名造册，继续追踪，永远不得从事这个行业。南韩跟台湾都曾经被美国要求过永久契合，所以这样的情况有过潜力。那金正恩说 ：“OK， 我给你10年啊，那么一步一步，那让 IAEA 进来检查。好，那前提就是说，美国能够答应他两项：第一个，帮他解除国际制裁；第二个，保障他政权的安定，的安全。他为了，因为你经济制裁，坦白讲，从2016年4月，连中国都加进制裁，2016，然后2016年12月、2017年8月、12月，其实坦白讲，我觉得到2017的下半年，北韩开始受到影响，而且很大的影响。为什么？北韩的对外贸易92.5%是跟中国，那中国现在连它的煤炭、铁矿、金矿啊、钛矿各种矿产，加上一些金属，都禁止进口。那我相信92.5%这个进出口的这个额度，我相信绝对至少减掉1/3到一半。待会我们会谈到北韩之前一直在批评的叫做利比亚模式，也就是说，之前利比亚的强人格达费，他在跟美国谈判交出核武之后，然后呢，他们有所谓的那个茉莉花革命啊，然后呢就把那个格达费的政权推翻，后来格达费是被乱枪打死。北韩非常清楚，而且一直在批评这个利比亚模式。如果北韩放弃核武，美国或许会短暂的给他一点糖吃，可是之后呢，金正恩的政权可能会被推翻掉，甚至死于非命。金正恩不怕这一点吗？我认为哈，大家都忽略了一点了，朝鲜民族的那种血统主义，我以前讲过。南韩人从来没有去领养过跟他没有血统关系的别人家的小孩，只有南韩的孤儿被外国人领养。北韩也一样，你如果不是金氏一门这种血统纯正的话，那美国立马要推翻了，谁来接？然后推翻了之后，几十万几百万的难民潮跑到中国，跑到南韩，跑到日本，谁都受不了。所以我觉得那个斩首行动把金正日推翻，这个完全不可行，几乎不可能啊。那这样情况下，所以你也就可以理解说，因为这种血统主义对朝鲜人那么重视，所以金正恩2010年10月10号劳动党党庆65周年第一次上台亮相的时候，他当时才27岁。我们当时想说，他奇怪，27岁小孩子，他怎么去领导一个2400万的人口的国家？是，但是因为他金氏一门血统纯正，再有一个。最近从北京的朝鲜半岛专家，这个人已经80岁，他是曾经担任过北京大学朝鲜研究所所长，叫崔英九啊。他最近接受日本记者访问的时候，他就这样讲说：金正恩其实从8岁的时候，他父亲就要培养他当接班人，就让他在身边学习，所以他当时的绰号叫小将军嘛，啊，金正恩。那么当然他没有露出台面上啊。那这个根据崔英九教授的讲法，他是说，因为他两代都认识嘛，他跟金正日啊是金日成综合大学的同班同学，所以也认识他儿子啊。这样情况下，他评估这个金正恩的聪明才智，他认为说金正恩比他爸爸聪明好几倍，是，所以从8岁就开始被训练，再加上比他爸爸聪明，所以我们真的不能低估这个34岁的小孩。不，尹老师，你也认为有可能一夕之间东北亚的和平就突然到来？我觉得氛围会不一样啊。我也同意朱老师讲的，就是说所谓的非核或者说弃核，这是一个过程，是一个目标，但是也是一个很长的过程。那双方要建立互信，就是说今天比如说金正恩表明我毁掉了一些东西之后，
那你美国给我什么东西？你把制裁解除了一部分，或者是说有提供一些援助啊，或者说是跟啊改善关系，甚至签和平条约，那这些都是他们相互要就是一步一步来回的啊，就是要大家双方要建立这个信用。那这一次跟之前为什么不一样？譬如说克林顿时代1990年谈的时候，那个时候是怕他取得核武。那现在北韩的态度不一样，是我已经有这个核武了，好，那所以你现在要跟我谈，当然你讲的这个 CVID 要完全的这个不可逆转的啊，可以查验的摧毁，其实有很多潜藏的问题，譬如说我们讲这个 verifiable 查证，查证这个东西现在刚刚朱老师提到说是 IAEA 国际原子能总署，哎，国际原子能总署在伊拉克战争的时候也说他们没有，你美国人有相信吗？没有嘛，所以这个东西有些东西还是要再建立。那另外刚刚朱老师讲的这个核武的这些做核子武弹的人员，我觉得他们讲的这个所谓 irreversible， 就是说我还要把你的 technology 你的技术拿掉。那我相信刚才提到利比亚模式，就是说万一我今天手上什么东西都没有，我没有了这个讨价还价筹码，会不会被除掉？我认为五月初这个金正恩去了一趟大陆，那习近平一定给了他一些承诺或保证，就是说万一有什么事情发生，我还是可以立刻很快的让你，大哥会罩你，大哥会罩你啊，会让你取得一些东西，不会把你晾在那，所以他才后来出来在谈的时候又可以比较凶一些。那当然川普这边也有一些反应，那后来他等于是又让步了一些，就现在促成了这个。可是促成的这个我们看起来就是说双方特别是川普啊，才在这个加拿大这个 G7 搞了这个有点是不太高兴，那你的盟友都搞得不高兴，你要是这个下面马上就是连续啊这个失败的话，那我相信对他自己这整个的这个所谓的政治遗产，这个 political legacy 是有问题，所以他必定要成功。当然他之前讲说我一分钟之就可以看出来，这个那个也是他谈判的技巧了啊，我觉得他是要谈下去。刚才朱老师讲前面对不对，我们自己看最简单，过去台湾跟大陆海基海协的谈啊，到最后我们讲一个孤汪会好了，孤汪会上面就是他们两位老先生去签字的了。那之前你看先从这种秘书长的层级去谈啊，副秘书长秘书，然后再谈到这个秘书长可能是这个副董事长兼的，然后完了以后譬如是焦仁和跟唐淑蔚谈完，最后才是孤老他们去签个字，所以底下铺陈要够。我本来我们担心说6月12号可能下面谈的东西不够，但是呢因为川普这个人好大喜功，希望谈出一些东西，所以我认为是会有一个OK， 至少方向会出来了。林老师就是说，那个是我们对于所谓的高峰会的理解，就是下面两边的智库都研究好了，官员都研究好了，幕僚呢都两边来来往往都已经谈妥了，然后两个那个人形看板去那边去签个字，可是也有媒体讲说，这一次明天的川金会完全不是这一回事，就是川普说我要去谈什么再说。是上面先决定要谈，下面根本来不及准备。但是我觉得他下面是有准备，有些方向都有。可是问题是川普这个人不用功，就是你今天要谈这么多的议题，你是不是应该先消化一些？他这次美国人对他最大的批判就是他说他准备了，可是他说他是从刚开始做生意就是谈判。谈判是谈判，专业是专业，他又不太喜欢听专业的意见，这是很危险的。那美国也有分析说，文金会的时候他们发现哇，原来金正恩是 well prepared， 完全准备得很好，之前包括美国的这个前任的国务卿 Albright 跟他谈一些事情的时候才发现他完全在状况内的哦，那不是一个这个不能轻看他。那川普啊自以为是，认为是谈判。对不起啊，川普认为谈判就是我人是最主要的因素。其实到了大国，那个是商业谈判可能啊，那可能是我们谈一个这个交易啊，你相信这个人。对不起，国家的时候啊，其实不只是这个了，要很复杂的。那他又不肯带核子的专家去，所以我认为只能谈出一个大概的轮廓。是。那至于刚刚朱老师讲建交这个问题，我觉得还蛮复杂。为什么？当时你和停火协定的时候，你是没有南韩的啊，南韩那个李承晚是拒绝签的。那美国代表联合国跟北韩签，但北韩签也代表跟中国一起的哦。是。后来中国大陆这个人民志愿军的这个彭德怀跟这个
这个北韩的领导人金日成，再加上这个年军的总司令，三个人再补签了一个，甚至周恩来在1954年的日内瓦会议的时候，还要求说要不要再签一个和平协议，那一直都没有签，所以现在我们讲说 technically 技术上或实质上，美国还在跟北韩甚至跟大陆都在交战当中，是，所以如果说这一次要签。我觉得很有意思，就南韩搞不好还可以单独跟北韩签，因为他们当时没有签那个停火，我现在单独可以跟你签。可是如果美国要跟北韩签的时候，搞不好大陆可能还不能把它排除掉。是，我们等一下再来好好谈一下中国的这一次角色了。不过黄老师，我要请教你，两边谈判呢，其实大家最担心的就是怕被对方骗。刚我们谈到利比亚模式，北韩方面也很怕说被美国骗。啊，如果说我把核武设施全部都毁掉，都交出来之后。结果呢？你承诺的东西都不给我啊！我还被你暗杀掉，那我不就是亏死了？美国难道不会担心说北韩呢？之前也是一直说要谈，谈了之后又反悔，然后又发展核武，然后说我不再试射核武飞弹，然后飘一下又来试射，难道美国不担心吗？我们来看看这一次，很多媒体说、啊、到底要谈什么？说实在的哈，因为官方都没有证实说明天要谈什么，所以大家都用猜的，包括会不会谈一个说签一个叫做中战宣言。终止韩战，然后再签一个和平协定，有没有可能？因为在1953年只签了一个叫做朝鲜停战，停战跟中战不一样哦。停战那些有休息的量，可能再打哦。中战是再从此再也不打了。有没有可能签一个中战宣言，或者是签一个和平协定？那中国等一下我们还好好谈一下他这一次的角色了哈。看起来虽然他不在那么台面上，可是呢，金正恩要谈什么之前。好像都得先去中国一趟。我们再来看看北韩的核武，美国的要求就是 CVID， 什么意思呢？完全的，而且可以验证的，不可以被逆转的销毁核子武器。当然不一定是一次销毁，可是要么就是完完全全的销毁。再来呢，你销毁是要被我验证，不是说你自己销毁就算了。还有你销毁了之后你不能再装回去，就算你想装回去你也没有能力装回去，就是不可逆转的。那美朝关系是不是未来可以朝向正常化，甚至刚刚朱老师所说的建交这件事情啊，还有说呢，是不是以后可以进行更多次的领袖会谈，包括7月、9月等等的。我想问的是说，难道美国的国务院、美国的幕僚、美国的智库以及美国的人民不怕这次川普那么自信满满的说，我一个人去谈判的话，我一分钟就可以看穿你那个金正恩的底细，到底你谈的还真的还是假的？难道不会被金正恩糊弄过去？这样讲啊，一般而言啊，美国人他们对于他们的领袖处理危机的时候，第一个时间反应是就让他处理。我说是一般而言啊，当然川普是一个很不一样的美国总统。所以这个对他的不安全感其实相对而言这个比例会多一点，但是我相信啊，既然他的民调支持其实还不低啊，所以应该有不少的美国人还是希望说，好，那我就让你川普去处理一下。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川普他对外展现的形象就是我要争取美国的国家利益，美国第一。有时候我们讲说美国优先，其实根本变成美国第一，美国什么都要搞第一。所以呢，他们有些美国还觉得川普去谈不错，因为反正他什么东西最后就是我美国一定要先第一就对了，没有的话就不谈。嗯哼。所以其实川普他的这一个谈判的出马，我觉得基本上北韩他会非常的小心，因为刚才严老师也提到了，川普在前几天的这个 G7 才在那边跟各国那边吵来吵去的。嗯哼。而且川普更不用讲，我们譬如说我们刚刚讲了建交的问题好了。其实美国在奥巴马时代跟古巴也建交了，川普一上来，把一些古巴的这个观光客的制裁等等又继续恢复了，然后呢，这个大使就把后过一阵子把他叫回华盛顿之后啊，就没有再派大使了，现在是一个代办在那边。但是美国跟古巴还是有外交关系，所以有没有外交关系跟美国会怎么处理他认为是导弹的那个国家啊，其实是两回事。在川普主政的时候是两回事。好，所以你知道川普他其实对这些国家只要是违反美国国家利益或跟美国作对的，他都是硬干到底的。
所以北韩很小心，因为北韩当然知道他有本，北韩自然可以撤回来嘛，就像我们讲北韩他可以继续试射飞弹嘛，是继续研发他的核子武器嘛，可他面对的是一个跟自己一样不可测的一个敌人。我们都说北韩不可测，现在美国也不可测啊，或者说我们可以讲美国可测了，可测就是说他一直会翻脸，一直会找人家麻烦，你也可以说这是可测。所以北韩跟美国这个谈判会不会谈我们刚刚讲的这些东西呢？可能会。但为什么讲可能会？因为川普确实好像很多人都讲他不太做功课，而且他应该是会按照他自己觉得应该要谈什么东西，然后就去跟北韩去谈。所以他会不会觉得说停战宣言啊，中战宣言其实没那么重要，那就一张纸嘛。是，那我们看到川普对于美国很多签的那张纸他最后也都反悔了，包括巴黎气候协定他也不要玩了。所以是不是要签那个，我觉得在川普心里面没那么重要。如果他真的要在这一次的高峰会啊达到一些成果，我想还是我们刚刚看的这个后面的两个，就是说第一个就北韩核武他要把废核完全的废核，第二个当然就是美国对朝鲜半岛尤其对北韩的安全承诺。但是很好玩的就是说你看到美国不管是川普或是他现在国务卿蓬佩奥，他们对于北韩未来安全的安排其实讲的是非常商业化的，很空洞的，我会给你一个很温暖的政治关系的保障。什么叫很温暖的政治关系保障？然后呢，我记得好像今天吧，蓬佩奥在这个记者会上还讲说，我们会给北韩一个很特殊的安全的保障 ，unique。可 unique， 严老师知道，因为很可以好可以坏啊。是，所以他讲的东西，我们听起来好像是很新奇，但是你细究起来会发现，温馨而空洞。对，他到底在讲什么？什么叫 unique？ 是不是一种窒息的爱啊？Okay， 对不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北韩会很小心。那两边呢，到底高来高去，最后会怎么样？会不会真的像川普讲，一分钟决定我不想跟你谈，我就走了？这是很有可能的。不过黄老师，就这不一定是一致的了哈。就是对美国或者是对川普而言，什么叫做美国的最大核心利益？我这样问是说，假设北韩在明天正式承诺，不管是在核武方面，或者是在建交方面，乃至在其他更深层的方面，跟美国达成共识之后，那不正意味着说，所谓的南韩跟北韩的对抗更大程度的解除了，而美国在朝鲜半岛的影响力或是可控制的能力，是不是会因此而倒退？因为在南韩的部署很多的一些理由就是要对抗北韩，可是当南北韩不再敌对的时候，美国有足够的理由继续部署在南韩，继续支撑他在东北亚的势力吗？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好玩的问题哦，因为我们现在都看说，哎，金正恩已经讲了，他对美国的要求不包括从朝鲜半岛撤军，啊，之前的新闻都讲。可是呢，我们看这两个领导人啊，翻来覆去，翻来覆去，所以如果我们现在真的把他们的话都当成是金科玉律，我觉得那就糟糕了，因为我们必须要想。随时要设想这两个人其中一个人甚至两个人同时翻脸不认账，很有可能。尤其在谈判里面，像川普在商场打滚那么多年啊，反正今天我可以开这个价，明天换成那个价，我只要找个理由，成本增加了，汇率变高了，我随时可以变的。川普他是这样的一个习惯。所以我们只能假设说，北韩大概会希望美国呢给他安全的保障，但是我们都知道废核怎么可能那么简单？再来，美国给的安全保障到底是什么？是因为签张纸没有意义啊。我们不是讲美国已经签多少张纸，川普说翻就翻，说废就废。所以其实这两个都需要花很多的时间谈。如果明天的会谈气氛还算融洽，说不定这个新闻说的这个什么未来双方会互相访问，一个到平壤，一个到华盛顿等等，那说不定真的有可能。但是我觉得明天要把这些什么废核啊，美朝关系正常化，美国对朝鲜的安全保障等等，我觉得那个是太大的一步。OK， 那朱老师，我再回到刚那个问题了哈。如果假设南北韩的敌对真的结束了，尽管之前文在寅跟金正恩已经说韩战已经结束了，但是大家还不是那么敢相信。如果明天川金会再次的确认韩战某个形式已经终结的话，那是对美国在东北亚局势的部署更加有利，或者是说有些人讲的
因为南韩、北韩都可以跟美国握手了，因此中国呢就被退到旁边，彻底被边缘化，还是说美国在东北亚的势力恐怕再也找不到正当理由？我认为哈，我还是认为驻韩美军的角色哈，不是只针对北韩，北韩啊，就是他在中日，因为朝鲜半岛他长的位置实在太坏，他在中日之间嘛，那他刚好是在中间做一个那个美国在那边做一个像是防御工事一样啊，然后阻挡两边为了这亚洲争霸而发生冲突嘛，所以即使说南北韩和解了，或是说美国跟北韩建交了。北韩还是希望驻韩美军继续留住在南韩啊，这个是可以确定啊。我觉得很有趣的就是，Pompeo 他跟那个金英哲在纽约谈完之后，那么他接受 NHK 的访问，他就讲说，对于高峰会的议题的实务协商啊，很让人乐观。这第一个啊，第二个，对于保障北韩体制的安全以及改善两国的关系。都可以开始具体的落实。什么叫保障北韩体制？什么叫做改善两国关系？就是建交嘛。所以我是根据这个，然后我再回头来看，就是说，我不晓得大家记不记得，1975年，基辛格当美国国务卿的时候，他在联合国大会演讲，他第一次提出交叉承认这个概念，就是中日美苏啊。四个强权交叉承认南北韩，但是我之所以会认为说新加坡高峰会很可能会建交的原因是，这个有潜力可循的。1990年的9月30号，南韩的卢泰愚总统跟前苏联的戈巴契夫总统在 San Francisco 旧金山，美国的旧金山宣布建交，在第三国啊宣布建交，所以这个就是交叉承认。第一个落实了，是，因为到现在为止就是只有美国不承认北韩，跟日本不承认北韩，对，但是中国跟苏联现在俄罗斯都已经承认南韩了，是，所以是不均衡的状态啊。那基辛格在1975年就提出这个交叉承认这样子的概念啊，但是1990年前苏联才跟南韩建交，哦，这多久了？15年以后，那到现在为止，如果说美国能够利用这次的和解的机会。承认北韩的话，那现在下一步就只剩下日本，所以交叉承认的落实哈是有潜力啊。苏联先承认南韩是，好，那美国跟日本还没有承认北韩嘛，好，所以这一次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机会。那中国是吃闷亏，还是反而他的角色更加关键？我感觉哈，这次当然日本是完全被边缘化，日本完全被边缘化，完全被边缘化。中国呢，如果说新加坡高峰会这个美国跟北韩之间达成了废除停战协定，是啊，然后另外签这个和平协定，那光是废除停战协定，前两天的中国大陆的官方媒体环球时报啊，就已经开始发出这样的声音来，就是说哎，你没有得到中国的同意，你凭什么能够废除？了解，对不对？所以如果中国当然会担心说他在这一次的美朝新加坡高峰会，他会不会也被边缘化？中国会担心，所以万一啊，如果说真的宣布建交的话，我觉得美中之间的新的角力，中国一定吃味嘛。是，你把我的小老弟抢走了，那以后我当什么老大哥？所以整个东北亚形势真的会受影响。不过我们来看看了哈，其实中国在这中间的角色其实还是很关键。4月27号，文在寅跟金正恩会面之前，3月25号、3月28号，金正恩先跑到中国去访问，他要先访问中国，才能够文金会。习近平说呢，我们是坚持朝鲜半岛和无核化。金正恩说呢，我们将在举行北南北的首脑会晤，然后呢，愿意跟美国来对话。这个进程当中呢，北韩希望中国可以加强战略沟通。4月21号，北韩宣布停止核试。5月4号传出来说川金会，结果5月7号到5月8号，金正恩第二次跑到中国去。习近平说呢，中朝关系还有朝鲜半岛的形势取得积极的进展。金正恩讲说，很感谢中国长期以来为实现半岛无核化的重要贡献。白宫呢，
就说呢，川普跟习近平都一致认同要持续的制裁北韩，什么意思？有一点点吃味了哈。啊，你怎么跑去中国跟他谈了呢？所以他说呢，其实习近平也说要制裁北韩呐、啊，一直到北韩永久解除核武为止。5月23号，文在寅去访问美国，川普暗示说习近平可能会影响金正恩。川普说呢，金正恩跟习近平进行了第二次会晤之后，说鬼也抬头说扁去，啊，本来讲好的，后来态度变了。文在寅说呢，我完全相信川普可以实现历史性的壮举。中国讲说，我们一直要劝大家和谈呢、啊，也期待朝鲜跟美国的领导人可以顺利的进行会谈。我们再来看看今天在新加坡最新的情形。道路封闭，完加强警戒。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下榻的瑞吉酒店管制严格，媒体记者也很难拍摄到画面。一切都是为了12号川金会做准备。不过对新加坡民众来说，虽然交通稍有不便，但最重要的是能够宣传新加坡。如果他这样办得好啊，就是人家认为我们新加坡的治安是很安全，对吗？我们可以做到这个世界级的保安。I don't know. I hope they make the world a better place. And if they agree with each other and work together, they can help each other and help the world. 好，川金会就要登场了。根据新加坡当地媒体联合早报的头版消息可以看到，其实他们还是比较关注于跟新加坡总理李显龙的会面。那么其中内容也提到，其实在新加坡办川金会可以提升整体的新加坡的国际形象。新加坡政府希望借着举办川金会提升新加坡中立安全的国际形象，而总理李显龙与金正恩的会面更以脸书直播方式播放，除了显示新加坡与北韩友好，学者也分析金正恩借此展现与父亲金正日不一样的自信心。对政权自信心这个很明确，这跟以前金正日时代是完全不同的。然后第二个就是说，这次他带过来的人里面军方的人马也带过来了，川金会之前其实他已经把军方人马全部都换掉一遍了，所以基本上来讲的话，金正恩他所掌握的军的朝鲜人民军的那个军事实权和影响力基本上已经很稳固。大批媒体守候在瑞吉酒店旁，下午3点，新加坡联合早报拍摄到无党籍高雄市长拟参选人徐美凤在瑞吉酒店旁举牌，要求美国总统川普推动海峡两岸和平，随后也遭到警方驱离，维安强度增加。位在 F1 维修大楼的媒体中心，全球媒体也正开始准备。11号下午可以看到，在媒体中心这边，距离超过2500位记者都在为川金会做最后的准备。以上是公视记者韩英、郭俊麟、叶永基带来的新加坡采访报道。所以严老师两个不同的观察，一个是说中国可能会被边缘化，他的小老弟被挖走了，哎呀，美国竟然挖我墙角。那第二个，恐怕中国在接下来，不管是说核废的这个趋势验证，乃至于接下来是不是说要中战，乃至于美朝要不要建交，你不可能完全忽略掉中国，所以中国角色是不是更关键？我觉得当然第一个就是，假使今天真的美国没有要推翻金正恩的政权，这对中国来讲他是乐见的，因为第一个就是没有刚刚朱老师讲难民问题，第二个中国大陆一直希望这个朝鲜或者北韩能够存续，这个政权能够存续，作为他跟日本或者韩国之间的一个缓冲区嘛，他需要有这个缓冲区。那而且我们过去有很长一段时间，因为金正恩非常神秘，然后我们觉得好像大陆对他的影响力都不在了啊。那可是你看现在发现他第一次出国就到大陆，然后两次高峰会之前他都到先去大陆先去请益一下该怎么做，然后大陆大概也给他一些承诺。我觉得大陆也是因为现在没有金正男了，你只好跟金正恩打交道了啊，就是说金正恩敢去，就是说因为我知道就是你没有其他替代选择，他没兄弟了啦，他没有兄弟，好，那所以呢我跟你谈，那你也会力挺我，我觉得这个关系是存在。所以对大陆来讲，其实他最乐见就是说你们开始谈了，稳定了，政权不会被推翻，那但是呢这个程序会很慢，那每一次慢下来的时候，你美国都要把中国纳入考量，不能说不相信中国大陆有一些影响力。当然我们觉得是不可能的，就是马上签马上就说全面废核就一次到位，大概是不会的，所以这个程序会花很长一段时间。那时间拖得越长，其实对大陆来讲并不是不利啊，因为它有一个角色可以扮演。那再加上如果说今天北韩开放了以后，
那大陆今天可以不需要对他再制裁，然后甚至把他的一套发展模式移到北韩去啊，就是说有可能可以帮助北韩，那对大陆来讲也是一个新的一个这个市场啊。OK， 所以对大国的核心利益来讲，美朝和好并不影响中国的核心利益。我觉得不会完全影响。因此，如果明天不发生川普或金正恩拍桌翻脸走人的情形下，但这几率很太低了啦，明天这场会议将会改变整个东北亚，甚至我觉得会改变就是东北亚美国跟这个就是日本韩国这些关系。但是如果今天谈得太顺利了，那美国未来可能会对大陆在南海的议题上面就比较要强硬一些了。只有这一个改变，我想逻辑是什么？北韩问题解决，北韩问题，那美国就开始要处理南海了，就觉得说南海议题上面，大陆这个填岛造陆啊，把这些地方变成军事化啊，军事设施，当然你不能讲它是像当年古巴一样有飞弹的，然后就会对着美国，因为毕竟这不是美国的后院了。所以美中冲突反而会因为北韩问题解决更加的台面化。我觉得贸易问题还是会继续是一个冲突，但是南海的议题可能会反而浮出来。但是在北韩的这议题上面，大陆比较获得的保证就是说，我不需要担心这个地方发生变动会冲击我。了解。不过黄老师，我们来看看各界怎么样看待明天的川金会。美国的北韩问题专家高斯他说，川普呢，这个是对他来讲非常好的一个机会，也证明了说啊，卡西文要也要谈判，真的是厉害。对北韩施压之后取得外交的胜利。那金正恩的目标非常的明确，他的目标就是要让北韩再伟大一次。那中国的朝鲜问题，历史学者沈志华他说，对中共或是中国或是大陆来讲，最坏的结果就是美韩朝走到一块了，那中国就被踢出去了，就是边缘化了。南韩梨花大学的金习光教授他说，金正恩的焦点呢是在经济。2012年他对北韩人民承诺不会再让你们饿肚子，事实上到2018年还在饿肚子，所以这个问题该解决。所以他最重要的就是要解决北韩的经济。南韩的东亚日报说，金正恩将会非常的自豪，因为他超越了他的爸爸，还超越了他的阿公，他们父执辈没做到的，金正恩做到的。北韩的国营媒体呢说，将会协商朝鲜半岛永久的和平机制，还有朝鲜半岛非核化。看起来北韩问题非核化或是北韩问题解决，并没有踩到大国的利益。非核化其实说实在，对美国、对中国大陆、对日本、南韩，其实大家都松口气，因为北韩拿了核武要干嘛？我们以前常在讲，他拿核武就是对旁边这些人嘛，对，尤其是对非大韩民族的人嘛，所以换句话说，如果北韩真的契合了，其实旁边松口气，就算是中国大陆或者俄罗斯在背后继续支持北韩，可是至少不要拿这种大规模毁灭性武器放在北韩的手上，那朝鲜半岛的这个局面的可预测性啊，就会再高一点点。所以这个我觉得其实是除了对北韩自己相对不利之外，目前看起来对北韩相对不利，对其他周边大国是有利的。但是我说实在，这个是周边大国目前可能尤其是中国大陆啊这些最想看到的结果，可是达不到啊。因为刚才我们不是也提了吗？这个北韩他为什么要把核子武器全部废掉，在美国的保证没有办法到位，没有办法巩固，甚至没有办法落实的前提之下，我把核子武器丢掉，那我真的会变成利比亚的这个格达菲啊。是，所以我想北韩会继续把核子武器握在手上，当成谈判的筹码。另外呢，他为什么去北京，为什么去大连跟习近平见面，就是要刚才这个严老师讲，这个争取中国大陆的支持，而且呢，有中国大陆支持，北韩才有自信走到谈判桌，跟川普谈判朝鲜半岛的未来。不过黄老师，就是鸡生蛋，蛋生鸡，或是我们讲那个 chicken game， 就是那种弱鸡赛局啊，两台车要对撞，谁先闪谁就输了。啊，现在美国说你要非核废核，我才要给你所谓的经济上的援助，或者是解除你的经济制裁，或者是给你外交上的一些协助。北韩说你要给我经济上的协助，我不能先废核啊，不然我就没筹码跟你谈啊。如果两边都是坚持的话，那明天根本不用谈嘛。所以一定要有一方或是两方同时往后退，真的退得了吗？
我刚才讲过，就是我们不要把他们的话当得那么认真啊。美国真的说你要先废核，我才给你经济援助，难道美国就不会动了吗？美国就不会妥协了吗？没有啊。我们看从1990年代的核架构协定到2000年2003、2004这个六方会谈一路过来，一开始美国的立场也都蛮坚定的、啊，到最后，好吧，我们就经济援助来取代你的这个暂时把核子的这个研发终止。是，所以我们看出来就是说，谈判虽然说他们条件设在这边啊，但最后他们心里是不是这样想？其实他们都会有副案的，就是第一备案、第二备案的，北韩也是。北韩当然我不知道他，因为说实在，维持这个核武设施是很贵的、啊，就跟我们这个维持核电厂一样，还有核废料的这个处理是。所以其实北韩握有核子武器，一方面当然是保障自己，但二方面其实烧掉北韩很多的钱，这是北韩鱼与熊掌不可得兼的一个困境在这里。所以我相信北韩当然也希望，如果我真的能够得到美国100%的确定要保障我的安全，给我一个正常化的政治关系，那我相信如果这个是可行，那北韩当然会考虑废核。但是我觉得以川普这么多的这个历史来看啊，如果现在相信川普的话，金正恩就不叫做金正恩了。是，不过我刚一开始讲说那个内行看门道啊，外行看热闹啊，外面的人看就说啊，这两个文样在那冲啥了哈，就是刚朱哥讲的，这叫非典的政治领导人，偏偏呢，这又一个呢是所谓的很大的 trouble maker。一个呢是全世界最大的国家的两个领导人都是非典，都不在那想啥。然后我们光看这一个月来哈，今天我们要看个回啥啥五八零幺了哈。5月10号，川普说6月12号就要川金会了，而且在新加坡有时间、有地点、有人。结果5月16号过了不到一个礼拜，北韩说我要终止南北韩会谈，为什么呢？啊，你南韩莫名其妙跑去跟美国联合军演啊！事实上，长期以来，美国跟南韩都一直在军演，规模都没有小一点，表示一点诚意嘛？啊，对啊，都不给我面子这样子，所以我不谈了。那北韩说，如果美国要用利比亚模式，刚我们一直在谈的，交出核武死于非命的这种利比亚模式呢，要求北韩无核化，就要重新考虑川金会了，也就是打了川普2巴掌。川普讲说我们12号要川金会哦，结果呢，北韩说没有，我要重新考虑哦。啊，当然是很不给川普面子。川普说：“是不是如期举行？哈，大家走着瞧。”5月24号，北韩说：“如果美国坚持非法跟蛮横的行为呢，要重新考虑川金会。”那川普呢，就直接给他取消掉。你不给我面子，我也不会给你面子了。哈，如果有必要，美军都准备好了，就是军事上的行动都准备好了，而且日本跟韩国呢，也会共同负担军费。5月25号，北韩的副外长他说。愿意在任何时候跟美国对话，啊，不到一天哦，啊，真的翻脸跟翻书一样。川普说，哎，川金会很可能按照计划，在5月26号呢，金正恩跟文在寅第二次会面了，说，哎，川普举行高峰会的坚定意志。川普说呢，哎，北韩有释出善意。结果6月1号，北韩特使呢去访问美国，川金会正式复活，来来回回，反反复复。大家看到的是说政治人物到底在想什么，可是真正的问题还是对于美国、对于北韩核心问题是什么？새로연구개발한대륙간탄도로켓화성14용시험발사를성공적으로진행하였다。去年7月美国国庆日，北韩官媒宣示火星洲际导弹首次成功发射，强调全美国都在飞弹的射程范围内。川普当时警告，北韩如果不收手，将尝到前所未见的烈焰与怒火。但金正恩随即威胁攻打关岛，之后还进行氢弹核试。对此，川普9月在联合国大会痛批金正恩火力全开。But if it is forced to defend itself or its allies, we will have no choice but to totally destroy.North Korea. Rocket Man is on a suicide mission for himself and for his regime. 联合国安理会在去年已经对北韩寄出3轮制裁，不过北韩还是我行我素，拒绝协商。11月底试射火星15型洲际弹道飞弹，气得川普在美国谈税务改革时又酸了金正恩一顿。Little Rocket Man, rocket fuel for the American economy.He is a sick puppy. 본토 전역이 우리의 핵 타격 사정권 안에 있으며
핵 단추가 내 사무실 책상 위에 항상 놓여 있다는 것. 트럼프 跟金正恩隔空开火，2018一开年就互呛核弹按钮在自己桌上，剑拔弩张之势，却在二月平昌冬奥之后，随着两韩敲定高峰会与文在寅政府穿针引线之下，出现重大转变。We'll be meeting with them sometime in May or early June.川金会一度因为美国与南韩联合军演，以及美国要求废核的强烈态度破局。川普还发布公开信，认为北韩对美国仍抱持敌意，两人不适合见面。没想到不到24小时，川普改口强调北韩已释出善意，渴望如期会面。川普跟金正恩都是令人无法捉摸的国际人物，会面之后的变化，国际社会都在观望。不说实在真的不希望小孩子学那个两边的领导人讲话那么难听，然后说人家是什么 Rocket Man 啊，火箭人啊，说人家是什么生病的小狗。北韩就是骂川普说啊，这个是那个老流氓啊等等，啊，就是话都讲得很难听啊，实在很难想象这是政治领导人。但我再请教一下朱哥了哈，这是彭博社在这两天的一个报道，说文在寅规划了，哇，这规划的非常的美好。说呢，如果南北韩呢可以正式，不管是在政治上、军事上，特别是在经济上合作的话，将会有两条非常关键、非常重要、非常巨大的经济廊带，从北韩一直贯穿到南韩这个叫做泛黄海的经济带，以及到从罗先一直到釜山，这个呢是泛东海的经济带，也就是南北韩的整个经济就可以大为整合。不只是南北韩，往北可以整合到俄罗斯，以及往另外一边整合到中国经济。南韩在盘算的就是这个方式。没错，那个南韩很清楚，北韩现在金正恩他所追求的目标到底是什么。那金正恩他曾经讲过，他的祖父完成了政治大国的建设，金日成啊，政治大国。他的爸爸完成了军事大国的建设，那他现在剩下的就是要建设一个经济大国。那经济大国没想到，连中国都加入了这个联合国的制裁啊，所以他去年下半年开始，整个经济确实大受影响。坦白讲哈，金正恩执政这六年来，从2012实际掌权以来，前三年应该说他是巩固权力，是。后来包括把他的姑丈张成泽处决，那么包括把军方的高层人士撤换掉啊，那之后就全力在发展经济。他们讲现在北韩的经济已经跟这六年来大幅改善，是我们外人完全不知道。而且北韩的粮食生产，它的一年的需求量是600万吨，那么北韩现在已经可以生产到589万吨。所以我刚讲说北韩吃不饱这件事是错的，完全没有了，完全没有，确定没有。而且他为什么他把权力下放，让企业、农场、工厂自负盈亏。自负盈亏之外呢，他又用各种诱因，就是说设定你的今年的生产量是多少。那其中，例如说，如果30%要上缴国家，但是你生产超过你这个预设的目标的话，多出来的你可以自己拿去卖。所以他就用这个提高员工的农民的收入，所以那个有这样的诱因。农民跟工人的生产力提高了，是啊，所以他权力下放给第一线的人啊去决定，啊，那大家透过过去是吃大锅饭嘛，啊，这个不同工但是同酬，你做多做少都拿一样的钱啊，现在不一样了，你超过你的生产目标，多出来的自己拿去卖啊，自己拿去分配，所以我们没办法想象说，哎，现在平壤有一个新开发区，有一条马路叫做未来科学家大道，那个两边的高楼大厦，哎，比台北的信义区的豪宅还豪华，而且平壤现在也不缺电，平壤晚上亮起来了，啊，他那些未来科学家大道两边的那些豪宅分配给那个导弹的科学家、核武的科学家，还有大学的教授，哦，所以北韩已经不是我们当年想象当年那样子的破败啊，然后饥荒，然后饿死一堆人啊，已经不是了。日本记者每年去看，看回来之后带回来最新的影像，我们真的大吃一惊啊！就说，哎，六年来北韩确实改变。那今年初，金正恩更进一步宣布说，我们已经完成了核武发展啊，那不会再试射导弹，我们已经成为战略国家。他自己对内宣称说他战略国家，什么叫战略国家呢？就是说军事战略，
外交战略，其他各种战略的呢？他如果说他自己定位为战略国家之后，他就可以跟美国平起平坐，坐上谈判桌来谈。哦，这是他的金正恩他在玩的策略哈。所以很显然，金正恩也不是媒体所说的只是一个 trouble maker， 他要的是整个北韩的经济发展。没有错。但我再请教，南韩的民众，他真的相信说和平到来了吗？真的相信韩战结束了吗？真的相信南北韩重新又回到同一家人吗？我今天来之前我最后看了韩国一个最大的那个入口网站哈，是 Naver 哈，他们上面有最新的新闻。那么南韩跟在现场新加坡现场采访的记者都感觉到对明天达成一个 big deal， big deal， 了不起的交易啊，充满了高度期待。Okay. 所以我刚刚会讲说，我认为有可能就宣布建交，就是是不是就是这个 big deal？ 但是很显然，南韩国内跟新加坡现场，南韩媒体所反映出来的就是说会有这样子的期待。南韩人民在敌对跟北韩敌对几十年之后，那不管是仇恨也好，猜忌也好，一夕之间可以化除，因为他们毕竟是同一个民族啊，讲同样的语言文化啊，当然互信还是不够，这确定。但是基本上，文在寅他板门店高峰会之后，他的支持率是83%了，83%。对，所以这样的情况下，表示南韩人大部分是支持他嘛。明天我们还是会继续谈川金会，因为明天上午呢，正式川金会登场之后，所有的讯息都会变得非常明确。明天请继续收看《有话好说》，谢谢。所以啊，让大家在。我前几天梦到爸爸，欸，梦到什么？我梦到他不会动，但就好像还活着，然后我就把他带回家，很像一个娃娃一样这样子，他就坐在那边，然后也不会讲话。在哪里？在我们家里吗？每周二晚间10点，时光台湾。裁缝机，旧电视，打挡车，从70年代女工的生活，一窥当年历史轨迹。6月13到6月18，欢迎来到奇迹的女儿戏剧世界，一起穿越时空，体验旧时代。10年前，不愿面对的真相，让气候危机成为世人关注的焦点。10年后，美国前副总统高尔持续为环保而战，深入检视并了解划时代的能源革命。捐款2000元，获赠《不愿面对的真相》1+2套装 DVD 一套。详情可扫描 QR Code 公示网站或拨02-2633-2000转九。那些当要唱起为明星做回假崩，你想要邀请什么人呢？今晚你也有机会变作《谁来晚餐》10的男女主角。即日起至6月15号，只要自拍180秒，就有机会邀请心目中的大明星到你家共进晚餐。参加前100名就有神秘礼物，胜利者还可以再拿50,000哦。晚餐狂想曲短片真件，详情请见官网和脸书。消什么住什么走什么服什么，佩珍写的是生气的气，消气哦，应该的，他住气了，走气了，哦，有的那个放屁有没有一点点放叫走气，是吧？服气合理。一字千金，斗字风云榜，带你领略中华文字之美。